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趋势指标哈。那今天是8月30号，礼拜四，今天开高走低。那我一直跟各位讲哦，很多人很注意在看我电视节目，很注意在学，但是很多人只是在看热闹。今天你如果看到电视节目，你今天会不会在这里做多？绝对不会。今天大盘呢，小跌5点。量是1122亿，那当然今天有很多人告诉你，哦，今天这是一个什么晨星，对不对？所谓晨星的意思，你必须要带量，今天只有1122亿，它只是技术性的修正。那我有在跟各位讲哈，一个观念，主力做手。不会让自己套，也不会帮散户做解套动作，他不会拿石头砸自己的脚。这段过程里面，我们看一下哈，外资买的多不多？外资买卖超，好，这一波外资这里就买最多，有没有看到？尤其这近三天呢，买92亿，前天。买92亿，昨天买80亿，昨天买134亿啊，这边买了多少亿？300亿。如果跌下去啊，不是外资拿石头砸自己的脚吗？那今天下杀下来，也有很多人告诉你卖，我都卖卖卖什么卖？它只是涨多的一个所谓的技术性的修正，过热而已，听得懂吗？那这个盘不会死。了解吗？这是最基本的观念哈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再回归正常哈。那很多人呢，就讲老师啊，今天呢，很多人在这里哈，一开盘上来就做多。你有没有看郭先生的电视节目？有没有去学习到我事先预算的技术？有没有？没有。我怕你们做错，然后呢，我提出我自己的一套。预算的技术，帮投资朋友做解惑的动作，啊，你懂吗？这是我在教投资朋友的。那你长期看我电视节目，我早也教，晚也教，三番两次，而且不止一次的教，你都不会，那你必须要去我的三观价先修班要去一下。啊，今天我看到我电视节目都知道这里是高点，听不懂的请举手，我看不到。听得懂的人请举手，我也看不到，但是我跟各位讲，听不懂的人比较多。来，8月29号讲8月30号，一个投顾老师如果不敢真正去讲明天的高点跟低点，或是没有一个所谓的技术，没有一个所谓准则。我都有准则了，这事先做预算，这个都是我在教我自己的会员。那三观价先修班基本我会教各位。昨天告诉你，8月29号讲8月30号，这里会不会算11135？今天开11153，对不对？开在这里，所以以它为准。11135减掉11065等于多少？拿起你的计算机。我不是跟各位讲过吗？就用这两个数字，切割率是0.618，跟那补数0.382，另外的0.809跟0.191，它是不能用的，听得懂吗？听我的就对了，因为它不是切割率的一环，只有0.618跟它的补数可以用，其他0.809、0.191是不能用的，听得懂吗？那是为了符合哈那什么状况，然后讲了一大堆543的，那是不能用的，听我就对了哈。好 ，OK， 来11135减掉11065，这样不是7张吗？7张，开11153嘛哈，乘以0.618，等于多少？43，43加11135。
哦，原来今天的高点是在11178。今天最高11186，刚好害到这里。这里如果你不懂下来，100点，要不要学？随便你。做错，100点飞了。看得懂的，学到技术分析，有看我电视节目的，你根本不会在这里做多，甚至你在这里会看短空、看坏。听得懂请举手。好，那低档，低档还有在教吗？一样嘛，就刚刚那个数字一样是70嘛，对不对？1135减掉11065嘛，70，对不对？乘以0.618，减掉11135，他们告诉你11090吗？是今天的多底。先最低11080，差窄一点。老师你不准，拍谁收盘是11093。好，今天你参加赖族群了，我在这里的时候就跟各位讲，因为各位参加赖族群而不是我会员，那我是在这里就讲高点过了，然后我测试一下，测试一下有多少人懂，80%是不懂，所以我老早就知道了。这种赢家本来就是少数啊，赢家本来就是少数了。那想不想学？你今天你如果长期看我电视节目，你上过技术班，来过三关架先修班，你就知道这里是高点，你就知道这里是低点，一开盘就知道了。郭先生有没有讲谎话？看久了都心知肚明，但是呢？一般投资们可能不知道我在讲什么，那不知道，你看久你会懂。如果你想要快速的进入状况，欢迎你到我三观家先修班。9月1号，针对非会员的，我再讲一次哦。惊到文主公，我来有保庇，无来是你的损失，是你的代志。我额满就关门。我不想让太多人来，我的个性就这样，好东西就是知己分享啊，啊你就赶快挤入哦，哦来，我告诉你三关键趋势转折的应用法，这都事先预算技术，无风险套利，开板定多空10K应用法，逐步 K 基本式，短中长线，像这个叫短线，这个叫短线，懂得事先做预算，看开盘我就知道高低点。短线有没有看到波段了？我之前怎么跟各位讲，在这里10606，我是算10662，我就跟各位讲会涨到哪里。我有没有讲过？还会再讲一次吗？10911。然后呢，在行进过程里面，我就跟你讲高点不止。那我现在，你现在来到这边，它是技术性的修正，那当然这里有很多人就开始看坏了。我跟各位讲哈，各位有没有注意一个东西？我提醒你，今天黑 K 没有做带量，那我跟各位讲，不带量下杀不带量，它告诉你非转空，这里带量就挂了。这里带量就挂了，这里带量就挂了，这里有带量吗？没有，还没转空啦，你不要那么笨啦，我会算到波段的高低点，那这一波的高点在什么地方？我知不知道？我当然知道，所以我在告诉你，你今天这样子跌下来，很多人看空是不对的。那为什么我敢这么讲？刚告文珠跟我来波比啊，你到我三观家先修班，我教告诉各位啊。所以我之前跟各位讲过哈，低点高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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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都可以算出来。郭先生有没有讲谎话？
有没有？请你翻阅前面的 YouTube 都有记录。如果郭先生讲谎话，你也在给他冰斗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那明天怎么看？8月30号讲8月31号，逐步 K 向上在11133，过前高向上在11134，逐步 K 向下在11040，破前低向下在11039。所以8月30号讲8月31号，看开盘去做调整，甚至有时候连调整都不用调整，看开盘位置。8月30号讲8月31号，那你到我三观价先修班。基本我会教各位，好，那你也可以参加 LINE A 哈，来啦，参加 LINE A 的，今天一开板没多久，我是不是在这里就跟各位讲，今天呢高点在什么地方？我都已经讲高点一线，在这里就讲高点一线了哈，因为各位不是我会员，那我会教你这些技术分析的哈，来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你可以参加 LINE 族群，我 LINE A 里面哈，我不像一般的分析人，你都告诉你，里面都在讲赚钱的动作。我一直跟各位讲哈，你不要天天讲绩效了，那个都是事后告诉你，你要看的是这个老师当下讲什么东西，事先预告，而且点数非常的准确才有用。哦，来，这是我的 LINE A 族群哈。今天在这里，今天是礼拜四，我已经告诉你，明天的双关价加权的，我已经告诉各位明天的三关价，我已经告诉各位明天未来三天扣高低转折，然后1700档的股票，我已经算出低档出量的股票，就是挑选出来，这个十几档啊。大概在15、16档左右，就这样。好，那你也可以到我的三观价先修班，啊，座位有限，尽早报名。好，我跟各位讲啊，不管是个股跟指数，通通都一样。那我跟各位讲说，被动元件矽晶圆还是不能买哦 ，MOSFET 还是不能买哦。那你资金必须要移往所谓的手机零组件的概念股，因为我跟各位讲啊。手机零组件概念股跟所谓苹概股现在是在相对低档，因为苹果股价在创高。那之前涨很多的 MOSFET 跟被动元件跟矽晶圆，那涨多的，现在跌下来，对不对？啊，我像国巨啦，华新科之前高点我都事先预告给各位，我有事后讲吗？没有，你可以参阅国巨1310，我就跟哥讲要散人，然后呢，华新科490，我就叫人家散人。我不是现在讲的哦。那这两档股票未来有没有低点？那低点还很低，包括齐力新都一样。这个之前我的节目之后就已经第一讲过技术分析，第二也说过春田制作所的故事，第三你到我三观价先修班，你就躲过被动元件矽晶圆跟 MOSFET 的跌势。我有没有骗各位？没有，麻烦你翻阅前面的 YouTube 我的视讯，你最近参加可能不知道，但是前面很多人都知道，前面参加我 LINE 的或者到我三观价先修班都知道，我救了蛮多人啊，但是呢，当初在高点讲的时候。不会有人，我在这里讲的时候不会有人看好，很多人就直接告诉你这里是高点，那跌下来才在讲。我在看了一下，遐人我是看了是昏去。郭先生是事先跟各位讲，我有事后吗？没有。我有看到后面吗？没有。计算机这里算出来就知道，这里都没看到。技术分析是没看到算出来的，预算的，我是事后才知道。还记得吗？从这里算的，
这都没看到，这段算的，这叫华新科491。好了，不要讲那种事情了、啊，包括矽晶圆的环球晶啊，合金、中美晶、加晶，通通都一样。那你现在就介入一说低档股票，就是老师，你又在介绍这种破线的股票，主力做手都是压回整理跌势买啊。老师，你都要介绍那种破线的股票，老师，你就是要介绍那种破线的股票，对不对？老师，你要介绍这种跌势的股票，这我一个人的风格。记住哈、哦。一个老师在介绍跌势在低档股票，这个老师是可以跟的。一个老师在讲涨很多的股票，在讲涨停板的股票，在讲绩效，你笑一笑就好，听得懂吗？所以我常常说，赚钱有技术找我，赚着跋筊请找别人。好，8月30号讲8月31号，好，那。你可以到我三观家先修班来，你可以得到很多的东西，都是我特殊技术分析，对你的操作，一辈子操作个股跟指数，你都完全改观。那在我的三观家先修班，我会教一些电视上不讲的东西，好，那有幸你就来，好，那直接跟着我们做操作的，那我们在9月29号。有办针对会员的进阶技术班，而今天参加的全部都附赠给你啊。投顾老师还在教你参加他会员，他还要在教你技术的，全投顾老师不会超过5个，郭先生是其中一个。我救很多人，希望你也能够让我救。哦，那尤其你有大资金的，赶快来找我，我都低买高卖，对你是一个帮助，是一个保障。好，那座位有限，尽早报名。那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到现场再跟各位继续谈。有大资金的哦，强烈赚钱意愿者，我会带你如何低买高卖，很安全，你大赚小赚都是赚，哦，听得懂哈？很多人都会来，好，越早越好。那赚钱再加玄秘机，今天全面给各位五折，在家政9月29号进阶预算班及三观教形态学一书，好，速拨02389-8689，02389-8689。股海茫茫，千变万化，多空趋势如何掌握？其实你可以有更好的选择。启发投顾卓越理财团队整合优势资源，以领先实力和一流绩效成就您的财富和美好人生。最好的选择永远只有一个，启发投顾02-2389-8689，2389-8689。您是要消极的等待机会，还是要积极的创造获利？启发投顾帮您启动制胜的关键，发现财富的钥匙，勇敢做出您明智的选择。咨询热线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。好，换回到现场来，我们看一下哈，6150汉讯，那比特币概念股哈，啊，之前啊，我这里买，这里卖，这里买，这里卖，都是事先算的啊。为什么在这里卖，这里算出来？为什么在这里卖，这里算出来？听得懂吗？这里买，这里算出来；这里卖，这里算出来。哎，这130几，这170几呢？啊。来，第二次，这里买，一
这附近买，这里卖，为什么在这里卖？因为这里算156.9，这个点这里算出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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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第三次这里又破线，你看喽、哦，这里是破线，我买，所有人看好我卖，破线对不对？所有人看坏我买，涨上来所有人看好我卖，那这里破线。所有人看坏，我买。记住，千万记住我一句话：主力做手、高手、法人，永远是破线压回整理跌势买。我不知道讲几次，讲到很多人都会背，但是很多人还是搞不清楚。念一次，所谓的赢家是高手、法人、主力做手。它一定是压回整理跌势破线才买，而不是像很多的投顾老师买现在在涨或涨一大段的，那跟对人呢、欸。所以有大资金您就来找我，早跟晚呐、啊，越早越好。那印太，它也是比特币概念股破线，所有人看不好。我看好，对不对？所以做股票懂要懂啊，不是看它涨就追，看它跌就砍啊。来，智毅哦，破线不能买，你给他管，我给他背背，这里都告诉你了。巨基啊，来到这边160几，跌到快100块，你看不好，我看好。这 mini LED 的 IC 设计哈，所以我在跟各位讲的，我都是在买低档的股票。智源，这里没人看好吗？那我这里看好，对了，昨天看好，怕夸做几何。昨天嘛哈，昨天跟各位讲了嘛哈，来再看这一档原相，这里买。是买在低档，记住做股票是低档买，不是涨上了才买，你这样才会赚大钱。那这里买，根本哎、欸、还除息4.4哎，还原全值上去已经130几，这100几哎、欸，那三成多了，我需要卖吗？不用了，让它飘了。买在低档你就让它飘，哎、啊，你有大资金就这样说啊，啊不然你大资金人家放银行。定存一趴啦，啊！要叫你投资买厝，卖掉了袂歹啊。只是你卖出变现也很困难，拍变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再讲一次。加告文珠跟我来波比，反正你早跟晚都要学，你先来三观价先修班，让你体验一下哈。真的，郭先生的特殊技术分析可以算到股票指数的高低转折点，短线跟破段通通都一样。座位有限，尽早报名，额满我就关门。好，再注意听，行到文珠公有来有保庇，无来是你的损失，是你的代志。座位有限，尽早报名，直接跟着我们做操作的。好，今天给各位大优待，那再加赠9月29号的三观价的，不是是进阶的预算技术班。好，那也可以参加赖族群。好，那祝各位明天。操盘胜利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